往前开一丁丁就可以了。哎、欸，等一下！哎、欸，好，再一次哦。还选择那个吗？窗户可以打开，没关系，不会拍到你那边窗户。车子。往前往后，往前往后。你就是开路中间，然后开一小段就好了，然后等我喊再往前。现在别人往右切，不用往右切。没有啦，你就开一小段，然后就马上就刹车就可以， okay, okay, okay. 不用开太远。等一下哦。等一下哦。好，准备哦。好，来三，来，准备哦，三二一，走。这样看得出来吗？我觉得是看不看出来。我觉得看不出来。我觉得看起来没有这样急刹车。在下雨这样。不然就带一点后轮哦、啊。不然就靠你自己。有了，用剪辑。有了，是有了，是有了，是有了，明显的。我觉得可以啊。再一个，再一个，最后一个，最后一个。他回去车就坏了。好，准备，好来，三二一，走。有这样有这样有好结束 OK 好哦有了这个好有前面有这样子啊有跳一下等一下好了就这样了就这样刹车完之后要继续演了就坐这边在那边下车该下车了是不是对杨明德也是女生杨明德不是女生下车吗？对，女生下车，没错，女生下车。这是女生演啊，男生也要下车啊。男生没有要下车，没有要下车啦。男生要下车、啊，那是另外一个，另外一个看男生要下车、啊、哦，就直接演的、啊。那、啊、我要下车吗？我要下车尿尿，就发现哎、欸、后车门也打开了，就你就走下来这样。那我说下尿尿，然后另外一个没有开，然后他要下车。都是这样。我刚刚真的是憋不住了，我快受不了啊！我真的是冷到靠、啊。你有看到吗？我没有啊。我看到了，我一直往前看啊。真的是，我根本看不到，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车上，超靠北的。你们全部往去那边的。那刚刚警察来，你也没看到。我有看到，后来我就听到，我原本准备要下去，我听到有人跟他讲说在拍东西。哦。然后所以我才没动，我只要打，准备打电话。那警察来有怎样吗？没有啊，他问问就走了、啊。他只是意思意思而已、啊。他问哦。我说啊，你们三台车要干嘛？我说我要拍东西，这样。我们要枪战。毒品交易。我说我们要卖大麻，直接带走。你说他们。哎、欸，那个谢和弦最近有上一个 podcast， 然后在讲他被关的故事，超好笑的。有在 YouTube 吗？欸，我不知道怎么找，但是我想听听看，因为我听一小片段，很好笑。感觉很好玩。他说我被关的时候。我都怎么过生活？我就人家给我五根烟，我给他一张签名，跟你靠背啊。然后他说他的狱友都很喜欢他，因为他就一直给他烟。要吧？可以分开吗？你说哪个部分？下车。车到哭着走。一进吗？分开，哭着走，分开。好，先演吵架下车。下车。好，分开。一进比较酷炫，对啊，但是有点困难。你可以跟一颗一进看看啊，看是感觉怎么样。刹车，然后就下车，然后就开始走，然后走到森林里也很酷、啊。哦，那也可以、欸。对啊，我觉得是很那很帅。好好好，都可以。我们可以先试一个一进吗？对啊。哎，鬼哥，可以试一个一进啊。啊？试一个一进。啊？我觉得。是一个一进啊，那就是从没有从有要到哭，凯凯的意思是说从刹车开始要到哭啊。我觉得这样是不是比较有张力？到哭是最好啊。对啊，你就下车，然后就是直接奔，然后就开始哭，然后就走到。我是说下车，女生先下，然后走到车屁股，男生追上来，然后甩开他的手，然后女生就走，男生就停在原地。这时候男生就可以开始哭了，就是特权，女生就边走边哭。对。这样子一进，那从甩开他的手那边一进好了，那前面这边我们可以分开来。好，好，那我们就是一样，先演到甩开他的手。
套一样的服装吗？你还有别的吗？居家帽 T 哦、啊。没有，你把外套脱了穿帽 T 就好了。只穿帽 T 就好，嗯。啊，你车应该不是停在这吧？应该要开到上面那边吧、啊？车，然后车就一样。那我就散步上去吧。